NBA 当家花旦许子山10月9号出席捞金活动，队友指星际 Mission 高海宁今年以来深得 TVB 大老板陈国强的宠幸，不断给他提供演出机会。另两年前盛传已是陈国强宠妃的许子山，对此许子山恳求媒体放过自己。我会觉得真的很搞笑，就是这个新闻没完没了。我就说，哎，就是放弃了我，就放弃我好了。就这段新闻就是一直在缠绕着，我觉得是没意思的，因为真的很搞笑，很搞笑。这几年一直在困扰着，我觉得，所以放弃就好了。你们也就这段的新闻都放弃我好了。其实传闻爆出之后，高海宁立即透过 TVB 节目否认棒老板。不过这么高调的去否认一个看上去只是普通一桩娱乐新闻的做法，反而让人更加怀疑高海宁的地位超然。被问到会否找老板谈谈，许子山跟高海宁澄清时候的反应一致，表示自己很少见到老板，如果工作上有问题的话也只会跟经纪人谈。许子山又表示很替风浪肩上的高海宁不值。我看起来我觉得挺替高林就觉得他不值啊，因为其实我跟他一样啊，我们就是很努力去工作，但是只有一些不公平的绯闻一直在缠绕着，我们都觉得是这样子是对我们的工作，对我们的努力是有一点点不公平。人家的其实还是只看到绯闻，又没看到我们的努力，这样子我觉得不行。优酷全娱乐香港报道。